过差不多四个外月，伫中国资金来遮银行伫台湾设办事处，得当满一年，到时就当变做这中国银行伫台湾的分行，买当来啊，加做这廉政中心的会员，无需要这民众的同意，就当来摕到民众信用栽培的资料。今日就是讲这民间团体去这联合精神中心抗议。徛伫联政中心的楼卡，手提海报，民间团体抗议个人资料不保障。原因就伫六祖银行伫台湾设立办事处，到今年九月二十就要满一周年。今仔日开始剩129天，只要六祖银行会当透过台湾的联政中心的电脑连线，不需要民众同意，就当取得台湾民众的个人资料。剩下129天，我们一定要有所行动。我们要求要立法规范联政中心。而且我们也不相信这样完全靠银行的自律。按照台湾这国资法的规定，民众权利会当要求联政中心删除个人的资料，但是向联政中心查询的结果是未当删除。学者认为讲，联政中心无顾法律的规定，牺牲民众权益。联合征信这个中心呢，哈，他是说呢，哦，当事人是没有权利去这个删除自己的个人资料，这个是非常矛盾哈，觉得令人困惑的一个情形。抗议活动结束以后，民间团体向联政中心来递交抗议推。你们今天的声音，我们听到了，我们也受教了。学者表示，虽然金管会一再强调，陆军的办事处未当使用联政银行资料。但是按照 ECFA 两岸金融服务业开放前段规定，陆军办事处满一年后会当升格做陆军在台湾的分行，成为联政中心的会员，使到同款当取得民众的信用、财务的资料。记者综合报道。